我们要给爸爸妈妈发小星星，一共只有三颗星星，你觉得谁多谁少啊？谢妈妈多一点，谢妈妈多一点。为什么呢？就是我想妈妈的时候，妈妈不是心里妈妈会周围的上个洗手间去一个小聊天，讲心里妈妈小时候的事儿。对，然后我就感觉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，那就少想妈妈一点，开心过得就越快，心想是这样。那你觉得这一段时间，你觉得他们俩有没有什么做的要让你扣小星星的地方？刚才说的都是奖励小星星，有没有让你要想要扣他们的？没有，一点都没有。没有。如果要打分，袁爸爸和新妈妈100分的话，你会给他们几分？100分算是满分吗？你要给他们几分？上一分。上一分。你想想有什么话想对袁爸爸和新妈妈说的？没有。